你觉得2024年美股再涨30% 容易呢，还是港股在低位反弹30% 容易呢？我觉得美股会相对容易一点。我也这样觉得啊。那你为什么现在投资港股比投资美股多一点呢？帕帕，你该不会在啪啪打自己脸吧？如果你看过这张图的话，你就知道为什么我想的跟人家有点不一样了。我们来用一个简单的比喻 ，Rich， 我问你了，假设有2套物业，他们同时都是给3万的租金，你愿意是100万来买那个物业，还是1000万来买那一个物业呢？那我当然想越便宜越好，当然是100万啊。那我们把房子变成股票，为什么今天大多数人去买贵的美股，而不买便宜的港股、中资股或者是大陆的股票呢？那你这个比喻又好像不够全面啊。那如果这个100万的房子明年它只是70万，而这个1000万的房子它明年会涨到1300万，那你会怎么选呢？ Oh I see。所以回到股票市场里面有一个叫自我实现的预言这个现象，因为现在大多数人相信美股会涨，他们把资金投进美股，美股会涨得更多，使到更多的人相信美股会继续的涨，从而吸引更多的资金。所以在开头我们分享了，我们也相信今年美股涨的机会是蛮大的。相反来说，当一个股票市场长期的低迷甚至向下的时候，大多数的投资者是没有耐性的，特别是股票市场下跌的时候，会引发很多的负面的报道和分析，使到更多的人恐惧，更多的资金撤离，这个股票市场会低了，更加的低。所以我们用股市情绪的周期这一幅图来解释的话，就能看到自我实现的预言会使到资产的价格形成泡沫，而且是越涨越快，越涨越爽，直到这个泡沫爆破。纽约的帝国大厦晓得吧？从底下跑到屋顶要1个钟头，从屋顶跳下来只要8.8秒，这就是股票。那虽然我自己也是看好今年美股涨的机会要比港股、中资股反弹的机会要大，但现在高追美股的话是比较危险的，因为一旦这个泡沫爆破的话，现在买入美股这个价格相对它背后的企业的价值是比较高，可能这个调整的时候我心里没底，就要止损离场了。相反来说，现在的港股、中资股，他们经历了一段时间的下跌，现在的价格相对它背后的价值是有了一个蛮大的折扣了。虽然买了之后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反弹，甚至有机会这些股价会继续的下跌，但是我买入了、持有了之后，心里面还是有底的，不会心慌意乱去止损的。当然，这里的大前提是有做了充分的功课，有做过研究和分析，在众多的股票当中找到真正的好的、有潜力的优质股，而且是用了一个很大的折扣去买入，相对有一个大的安全边际的，这样的话就能长期的安心的持有了。给你自己点信心，你行的。所以我们在这一幅图里面也能看到，在早期买入的叫 Smart Investor 是聪明有智慧的投资者，而相对在最后去高追的是 Retail Investor 普罗大众的散户。那 Rich 给你选的话，你要做聪明的投资者，还是要做被割韭菜的普罗大众呢？那我当然是想做聪明的投资者啊。那为什么不是每一个人都是去做聪明的投资者呢？其实在聪明的投资者买入之后，我们不要期待股价会马上的涨，甚至很有可能这个股价会继续的往下跌，因为跌的时候会引发更多的资金撤离，这个背后有一个 momentum。 所以聪明的投资者必须要有耐心，而且不要跟人家比较，不要看旁边的小年轻买了美股又赚了钱了，心里面有 fear of missing out， 恐怕被人家笑，恐怕错过机会，这一个错误的心态。但是我
我买了港股之后，我不知道它什么时候涨啊，而现在美股正处在那个泡沫的上升期，那我作为投资者，为什么我不参与美股呢？我只要看一下上个影片讲到的4个信号，我看到它什么时候转势，我就可以离场了呀。其实 Rich 讲的也有道理哦，关键是你要问自己，你是长线投资者还是中短线的投资者？如果是中短线的投资者，技术分析到位的话，能够拿捏到买入卖出的时间点，做到低买高估的话，那享受一下股票市场的波动，特别是牛三的派对，在你看到资金开始撤离的时候，及时离场，也可能会赚多一点的。相反来说，如果你不想每天频密的看着市场，用很多的技术分析去捕捉资金的走向，想一劳永逸做一个长期安心的投资者的话，那我个人觉得做一个聪明的投资者，买入优质的打折扣的股票之后，耐心的等待股票上涨，等到股票上涨到牛三很多人冲进来抢你的股票的时候，才逐渐的套现离场，做一个长线的投资者，收获也已经能够非常的不错了，而且是轻轻松松的。就像股神巴菲特就是一个典型的长线投资者，他每一次股灾的时候，在低位的时候买入几个优质的股票，然后耐心的持有，随着时间的推进，他的财富也滚雪球，最后是轻松的做到了美国的首富。I see。那无论你是长期投资者也好，或者是中期投资者也好，其实我们都是要学习的，欢迎大家来跟我们学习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的话，请你们订阅，因为我们会将复杂的经济和投资理论简单化的讲解给你听，让你更好的吸收和学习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